昨天上传的影片，在大家的留言后，我也重新去看了一下，结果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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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，我的耳朵都不知道信什么了，怕影响到更多人的耳朵，所以下架了。自己在剪辑的时候竟然没有发觉到，唉，总之以后绝对不会再有这样的失误了。好的，今天的影片就到刚开始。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Dan。 因内部报告书提起多家艺人的外貌评价、私生活等而引起了非常大争议的 HYBE 今天上传了道歉文，我们马上来看一下。在10月14号国会国政监察中提及的本公司监控文件一事，对于艺人们、业界相关人士以及各位粉丝们，我深表歉意。该文件是在收集业界动向、韩各类议题的多方反应以及舆论的过程中编写的，本意是为了掌握市场及艺人粉丝的舆论，仅限于部分领导层共享。然而该文件的内容极不妥，包含了针对 K-POP 艺人的刺激性及粗俗的表达，并且加入了摘写者的个人观点和评价，且最终以文件形式留下。对于这一切的错误，我作为公司代表深刻承认并感到责任重大。尤其是文件中毫无根据的逆向宣传疑虑，已让无辜的艺人和成员受到误解和伤害，对此我们感到非常抱歉并深感痛心。对于在文件中被提及而受到伤害的外部艺人们，我仅此正式地表示深切的歉意。我们已经另外联络各所属公司并向他们亲自道歉。此外，对于因公司而受到批评的 HYBE 音乐集团的所有艺人，也在此致上衷心的道歉。我承认接受到该文件的管理层在问题意识上有所不足，并作为 CEO 已立即停止该监控文件的编写。我承诺将制定指导方针，加强内部监控，确保此类问题不再发生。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。把 K-POP 变成垃圾场的头号功臣，道歉的也真快呀，总有一天会受到报应的。那个领头的逃到美国，匆匆忙忙拿出的就是这个螃蟹，出来道歉吧，还在那边说什么收集的资料，根本就是你们自己散播到论坛的吧，开个记者会露脸出来道歉吧，别以为在网上发个贴文就算完事了。没人承担责任吗？又只留下受害的爱豆们承担一切。目前韩网的反应还是一面倒的非常负面，所以对于 HYBE 的道歉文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下个消息是 BLACKPINK 成员罗杰与 Bruno Mars 合作的歌曲 Apart 在美国 Billboard 的排行榜上刷新了 K-POP 女歌手的最高纪录。根据美国 Billboard 于29号发布的榜单预告，罗杰的 Apart 在最新 Billboard 的 Hot 100榜单中排名第八位，这是罗杰发行的个人单曲中排名最高的一次，也是他首次进入 Hot 100的前十位，同时这也是 BLACKPINK 其他成员的个人单曲以及团体歌曲中的最高排名。在罗杰的 Apart 之前， K-POP 女歌手在 Billboard 的 Hot 100上达成的最高排名是 BLACKPINK 于2020年与 Selena Gomez 合作的 Ice Cream， 当时排名第13位。罗杰用他独特的韩国风格一举成功，而令人更惊讶，通过 Apart 他表达了我的根在韩国，我是 Park Chae-young， 并且以粉色背景、黑色服装、黑色阴影接影，表现出我是韩国女团 BLACKPINK 成员的部分也非常棒。恭喜恭喜，罗杰亲自参与了作词作曲，还提出了自己的创意，让这首歌更具意义。12月的专辑真的让人超级期待，希望罗杰能继续走花路。前 SN 娱乐总制作人易苏曼将透过新成立的 A2 娱乐公司重返歌谣界。 A2 娱乐于25号在官方 YouTube 频道上发布了 A2 Chart Dance Compilation B1 影片，影片中可以看到 A2 娱乐旗下的华语圈男团女团练习生们的舞蹈，影片结尾还出现了 Produced by SM Lee 的字幕，明确标示出这些练习生们是由易苏曼亲自选拔的。这次制作人易苏曼宣布复出，是距离他去年3月离开 SN 娱乐时隔一年七个月的回归。不过易苏曼的复出涉及到他是否符合去年与 HYBE 签订的竞业禁止协议的相关规定。根据规定，易苏曼在2026年初之前不得在韩国从事音乐制作工作。不过易苏曼方表示， A2O 的总部设于新加坡，并在美国、日本和中国设有分公司。 A2O 的目标是透过这些海外总部和分公司培养各种国际的全球人才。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，看起来全都是中国人，真的有种以前 SM 的感觉，他追求的风格真的很明确啊，孩子们都太小了，真希望这位老人家不要为了实现自己的野心和愿景，把这些孩子们的人生像瓶装模型一样掌控并摆布。虽然已经是过去的事了，但他在 SM 时期真的给我带来了太多的眼泪。老爷子，他的那股气势真是了不起，不愧是根基深厚的人物啊。对于易苏曼的付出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
10月28号，一起公开了双主打歌《Imaginary Friend》的 MV， 因为歌曲实在是给人一种怎么说呢，就好像是在韩剧中男女主角一年只能见一次面，但是一不小心就可能见不到的那个时候会有的音乐一样。就是很好听的意思，所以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一起双主打歌《Imaginary Friend》韩国网友们的真实反应。为什么先公开 Cord 呢？应该要在这首歌集中火力，无论是从歌曲还是概念来看，这边真的好上100倍呀！这次应该是一集历代 MV 中拍的最好的一次了。看到大家反应都很好才去听了，这首歌没有话题性，只是在粉丝耳里好听，而且没有大众性。看着大家还在吹，真觉得是不是走到尽头了？这首歌从音乐发布时我就开始听了，真的很好听，有种起步力的质感。副歌的舞蹈优点，感觉还可以更好，有点可惜。不过这是一集身上没见过的风格，还是挺不错的，真的太好了。这应该要作为主打歌才对呀，哎 JYP 这些笨蛋们，你这个笨呀。所以对于一集的 Imaginary Friend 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好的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